00后手村情侣制作手工芭蕉玉凉粉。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玩过这种小玩具？让我来给大家浅浅的表演一下。怎么不响呢？不过这个不是我们今天的目标，我们是为它的根部而来。这些叶子又长又大，太碍事了。我们先来把叶子给割掉。二话不说，挥起锄头就是挖。这一片是沙地，还蛮有利于挖掘的。这就是它的根部结构了。因为它跟芋头有几分相似，所以在我们这里它便有了沐浴之称。其实它的学名为芭蕉玉，想必很多人都见过它，认识它吧？芭蕉玉含有丰富的淀粉。我们今天来挖它的主要目的，就是把它制作成手工的芭蕉玉凉粉。芭蕉玉的产量很高，挖了没一会儿，连篮子都装不下了，只好叫小维来帮忙提上一些。我们挑了个阴凉的地方来把这些芭蕉玉给削皮、清理干净。削皮工作完成后，再来把它们身上的泥沙清洗干净。紧接着来把芭蕉玉剁碎，看我双管齐下，效率也有了大大的提高。剁芭蕉玉这项工作实在是太费手了，直接请上破壁机来解放双手，将榨成汁的芭蕉玉倒入过滤布中挤压过滤。现在别看这颜色灰不溜秋的，没什么食欲，等沉淀好的芭蕉玉粉就会变成白色的了。过滤后的芭蕉玉渣像个大肉包似的，哈哈。过滤出来的芭蕉玉水让它静置沉淀一晚上。经过一晚上的沉淀，现在我们来把水倒掉，看看出了多少粉。经过层层复杂的工序，最后也就只得到了这一点粉。再一次感受到了农民的不容易呀。把清水倒入芭蕉玉粉中，将其和匀。水开后倒入芭蕉玉粉，边倒边搅拌。下锅搅拌2分钟就成型了。出锅倒入碗中，让它静置放凉。放凉后的芭蕉玉粉瞬间脱模，拍起来也是 QQ 弹弹的，像果冻一样。现在来把它切成它该有的形状，按自己口味加入各种调料，最后给它搅拌均匀，光是看着都垂涎欲滴了。芭蕉玉凉粉刚入口就已经把我给惊艳到了，Q 弹爽滑咸辣可口，实在是太美味了。不出意外的也受到了小维的好评。我这第一次制作手工芭蕉玉凉粉就如此成功，我可真是个天赋型选手啊，哈哈。